第228集，正当李建成都快怀疑人生时，一旁的李元吉、李有荣目瞪口呆，不知道说什么好，唯有李二目光复杂地看着李泰。从李泰的身上，他明显地感觉到那个皇位距离他越来越远了。以前呢，或许还能抬手够得到，可现在他们都快飞到天边了。城墙之下，文武百官们震撼，裴寂嘴唇发颤，本来以为自己去找无上皇让他降下罪己诏的手段来安抚百姓很高明了，可没想到啊，小皇帝的手段更高明，直接使出了劝谏上苍的手段，可偏偏呢，他还成功了。望着如温水烧热沸腾般的百姓，裴寂啊深吸了一口气，自己是真的老了，不对，准确的来说，自己是小看了李泰啊，所有人都小看了李泰。仅凭借今天小皇帝在长安城百姓面前使出的这个手段，便足以笼络人心，让万方之内的所有百姓心悦诚服的崇敬他。毕竟上苍都能听他的话，收了意向，这不就变相的说他就是真正的天子吗？谁还敢再多舌去诽谤，去质疑小皇帝坐下的皇位呢？德位之政莫过于此，他是被上苍亲封的。想到这儿，裴寂毫不犹豫，以最隆重的礼仪急收礼，冲着城墙上的李泰五体投地了下去，大声道：陛下万岁！旁边的文武百官们都反应过来，齐齐激动地学着裴寂匍匐在地上，毕恭毕敬地大声道：陛下万岁！百官们的声音如同丢入河中的一块巨石，飞溅起来的浪花瞬间让激动而感觉不可思议的百姓们回过神来，随即100人、1000人、上万百姓纷纷学着百官的模样做出几手礼，语气崇敬地大声道：大唐万岁，朝廷万岁。看着心悦诚服做出五体投地最隆重接受礼的文武百官和百姓们，李泰咧嘴笑了笑，事实果然如此，只有魔法才能打败魔法，那就只有封建理论才能打败封建理论。李泰不是没有想过在文武百官和百姓的面前更豪放地说让上苍把意向收了，不过那样一来就有些过犹不及，毕竟现在不是现代，而是大唐，现在的百姓还信奉天圆地方那一套，真要出了更夸张的言语恐怕会适得其反，点到为止，目前来说刚刚好，等到望庭书院的影响真正起来了，到时候才是真正锋芒毕露的时候，那个时候将是改天换地移风易俗的最佳时机。李泰嬉笑了一声，双手扶着城墙，注目望着城墙下的文武百官和百姓们，嗓音稚嫩道：今日上苍收回意向，说明我这个天子做得不差，朝廷做得不差，文武百官同样做得不差，即刻起百官可以去找裴丞相，在他那儿多领一个月的俸禄，我大唐的各州各县即日起也少征一个月的赋税，今日普天同庆啊，能多领一个月的俸禄。文武百官们正沉浸在刚才李泰慷慨激昂而实现劝谏上天的画面中，正心悦诚服地表达对李泰的崇敬，忽然听到李泰的话，纷纷地抬起头，欣喜地望着站在城墙上的李泰，兴奋地大声道：陛下圣明。而此时百姓们听到这话齐齐抬头望着李泰，
激动的恨不得冲上去抱住他亲上一口，也跟着文武百官大声喊了起来。少征一个月赋税，无疑啊是多给他们一个月的钱。在如今的这个时候，能多有一个月的银钱，那简直无异于救了全家人的命。清泉，你真使了一个好手段呢。看着底下文武百官和百姓们狂喜的模样，李二站在李泰的身后，语气泛酸道：从今天起，恐怕天底下所有人都要认你这个皇帝了。李泰回头看着他，好奇道：难道以前不是吗？以前是个屁。李二沉默，心中气苦。本来以为天底下多少人会觉得李泰是个孩童，而觉得皇帝之位不该由一个孩童来继承，说不定这个皇位还有机会落到自己的手里。可是经过这件事以后再看，他无异于鸭子没煮熟，忽然从手里飞走了。这小子是一点机会都不给自己啊。见李二不吭声了，李泰也没有再问，而是望着城墙下还显得十分激动的文武百官和百姓们，嬉笑了一声道：嘿，咱们走吧，咱们不走他们也不会走的。李建成好奇道：陛下，咱们回宫还是回秦王府啊？李泰摸着下巴想了想：好些天没有去望庭坊了，今天去望庭坊看看。众人颔首，随即很快一辆马车在李建成、李二、李元吉三人坐在车夫位置上握着缰绳，带着车厢中的李泰和李有荣缓缓朝着望庭坊的方向而去。望庭坊每过一天呢，便如同大变一番的模样。起初的望庭坊不过是一个小山坡，而经过流民们的不断的改造，如今已是鳞次栉比，俨然一副要赶超长城内方式的架势。坐在马车上，李泰撩起车帘，好奇地张望着外面的一切，啧啧称奇道：马周真干得不错啊，让他当一个方正着实有些可惜了。坐在马夫位置上的李建成、李二深以为然地点了点头，望着行人一副怡然自乐的开心模样，李建成感慨道：这些流民们刚刚来到禅城时，脸上都是一片的麻木，如今随着望庭坊的大变模样，他们也变得不同了。李元吉好奇道：陛下，咱们来望庭坊要做什么？李泰咂巴着嘴说道：什么也不做，就看看，先去望庭书院。等马车抵达望庭书院，远远的就看到用钢筋混凝土新盖的五层高的望庭书院门口，孔颖达正带着孩童方正以及十余个年幼学生席地而坐，摇头晃脑的读着书，其他孩童都有模有样的学着孔颖达大声读书，唯有孩童方正拖着腮帮子一副神游天外的模样。听到远处传来的马车声，方正回头望去，噌的一下站起身，欣喜大叫道：陛下，你来啦！孔颖达抬头望去，赶忙站起身，大步走到马车跟前，重重作揖道：臣孔颖达拜见陛下。车帘撩起，李泰扶着车把走了下去，抬头嬉笑地看了他一眼：好久不见了，孔夫子。孔颖达连忙摇头说道：这个名号臣可担待不起呀。你是传道授业解惑的夫子，这个称号你担得起。李泰眨眼道：在望庭坊的这段日子觉得如何？孔颖达脸色
顿时苦哈哈了起来。陛下，这些孩童确实不一般的，就是有时候问臣的一些问题，臣都答不上来。李泰好奇道：怎么答不上来？孔颖达没有吭声，而是望向了方正。打从今天开始，这个孩童就一直缠着自己，让自己解释一下天空为什么会出现三日病出的异象。自己一说上苍降下不祥，方正反而追问的更多了，让自己啊大感头痛。现在好了，小皇帝来到望庭坊，就让他来解释得了。方正在一旁早就憋着一肚子的问题，看到孔颖达望向自己，再也忍不住地问道：陛下，你是怎么做到的？就是天上的三个太阳怎么又变回成了一个啊？李元吉无语道：这还用说，陛下自然是射日劝谏上苍，上苍就把异象收了。方正狐疑道：是吗？李元吉哑然道：你不相信？方正点了点头，随即看向了李泰，一脸认真道：陛下用过热气球把元太子殿下送到天上过，如果上苍真的有灵，又为什么没有接见元太子殿下呢？难道因为他没有皇位的合法继承权？现在的孩子说话都这么刁钻呢？李建成嘴角抽出了几下。他们什么叫没有皇位的合法继承权？你是在质疑本王什么？难道以为本王不是亲生的？老子那是没有皇位的合法继承权吗？明明是李泰忽然杀了出来，把本该是属于老子的皇位给抢了。看着其他人露出一副深思的模样，以及投来的古怪目光，李建成坐不住了，驳斥道：上天有那么闲的吗？要接见那也是接见得道高人呢。方正困惑道：可是陛下没有修过道，谈不上得道高人，为什么陛下说的话就能让上苍听到呢？又为什么上苍降下了三日病出的不祥异象，在陛下说了那番话以后就把这异象给收了回去？那是因为陛下没有做过亏心事。一旁的李有容忽然接过话茬，脆声地说道，然而说话的声音却显得弱了几分：陛下做过亏心事没有？让他自己觉得那铁定是没有，毕竟他做事从来不讲究亏心的。至于别人觉不觉得他做了亏心事，李泰能会在意这个？李泰好气好笑地瞪了他一眼：你这话是夸人呢还是损人呢？方正更困惑了：陛下，为什么上苍会降下三日病出的异象？难道上苍真的做错了？李泰沉吟了一下，随即嗓音稚嫩道：要回答这个问题，就要让你理解一件事。这世间有上苍吗？方正茫然了。很快方正有些犹豫道：陛下，我觉得没有。孔颖达神色大变，呵斥道：庶子，你在说什么？如此诽谤上苍，万一上苍降下不祥给你，你兜得住吗？方正小脸肃然，一字一板地道：夫子，学生觉得学生没有做过什么对不起天地君亲师之事，学生没有，为什么上苍就要降下不祥给学生？若是降下了，学生不认。你不认有用吗？孔颖达一脸无奈地看向了李泰。看着这些孩童，多少人都是因为小皇帝的影响，都开始怀疑这个怀疑那个了。本集播讲完毕，欢迎您继续收听。